海浪拍打礁石，地筋透露微光，风声倾诉着大海的故事，将每一卷幽城浪花珍藏。会感到时间过得也挺慢，好不容易觉得有一天可以休息一下，一个人待着什么都不用管，想睡多久睡多久，醒来看看电影听听歌，那一瞬间就感觉很幸福啊。不是说愿望说出来之后就不灵了吗？所以我打算自己偷偷在海边上对着大海说。